빵. 안녕하세요, 데이입니다. 오늘도 커버 메이크업을 했습니다. 바로 여자 아이들의 싫다고 말해. 캔덤 봤으니까 언니가 너무 멋있었어. 탄생수 렌즌 후장. 저희今天就画这个 危险 有性感有点可爱的眼妆有点可爱的妆啊，那咱们现在开始吧。嗨，我昨天打管来着，所以今天浑身疼。先涂防晒。这个妆容呢，因为本来是舞台妆嘛，也是会重一些的。我把它稍微改良了一下，看妆效的话呢，日常也是可以化的。如果想要那种舞台效果，下手稍微重一点，然后打灯光就可以。我的眼型上眼皮的这个最高点呢，是在偏中间的这个地方，眼尾是垂下来的。它的这个眼型呢，是上眼这个地方比较平，然后下眼是圆的，再加上这个下三白，妮妮的眉毛印就是这样子，就出来那个富江的那个感觉了。跟我整个我本身的这个形象来说，就确实是差很远。现在底打完了，先定个妆。我之前不是说 MAC 这个盘子里面的粉扑用的话会一个圈一个圈的吗？这样用就不会了。用重生木里的这个，看这边有这个反光吗？这样就没有了。这个 lens 本来呢是想戴另外一个蓝灰色的，就是很好看很混血的那种，直径比较大，戴上以后我眼睛小，就没有这个下三白了。我感觉明妮是那种她不需要这样，她这样子就有下三白，眼力也开得特别大。今天用到的两个眼影盘呢，是主要是以红棕为主，就用防光盘里面这个上去就可以。好，我们现在先来打个底，这个上面稍微有一点点余粉，把整个眼眶都涂上。从眼尾的地方开始晕染，稍微往前面多涂一点点，找一个大好的刷子蘸取这个颜色，有点青棕镶边的那个感觉，相对浅一点点，大面积的涂在这个眼皮上面。它的这个眼妆啊，本来呢应该是画成漫画的这种感觉，但是如果我们真画成这样就变鬼了。实际上它这个眼妆并没有这么的重，只不过是舞台光线加上现场的概念，正常的情况下完全可以画出去的妆，对吧？妆容总结：眼部打底，眼睑下至画出卧蚕，画垂下来的眉毛，减弱眉头，开眼角，画平的上眼线，贴假睫毛，珠光提亮，厚厚的嘴唇就画好啦。盘子的这个颜色稍微就空开一点点，然后把这个刷子在卫生纸上可以涂余粉了，再把这个地方往前带，带出来一个卧蚕。找不到卧蚕的位置呢，可以这样子眯起来，加一下睫毛，尽量加翘一点，要不然本来眼睛就不大，睫毛一挡更小了，睫毛定型高，让它们维持一个卷翘的状态，不要垂下来。找一个尽量小和瘪的刷子，这种混合一下这两个颜色。目的呢，就是为了调整一下眼型，这样看起来有一种拉平往后延伸的感觉。把这个地方稍微晕染开一点点，同样的这个颜色，把线眼睑这里也稍微加深一下，过渡一下。眼睛的打底就画好了，我们现在先画眉毛，要画垂下来的眉毛，粉底或者是遮瑕，稍微的修一下形。我又用遮瑕膏什么的调整了一下形状，终于让它们变得比较对称了。这边也稍微的减弱一点点，你这有染眉膏是最好的吧？还是看起来很奇怪。MAC 的 Omega 这里最深，然后往上过渡。我其实上根虽然说本来是有一点宽，但是我的鼻头更宽，明妮的鼻头其实还不是很上根，它会显得比较宽一点，所以今天呢我会三角这个差距拉小一点点，鼻头太大了。侧眼的部分呢稍微打得靠外面一点点，这个地方再稍微加深一点点，眼睛的前面这个地方的眼角稍微开开一点点，抬一点点下巴的情况下看额外轮廓，要把它画成平的。假装自己的眼睛是开到上面这里了，下面这里不算。找一个细节刻画刷，非常非常小的，最开始我们打底的那个颜色，这个红，下眼睑的眼头这里，然后开了眼角的感觉。到第二个这个渗透，脱离开自己真正的眼睑一点点，在这个地方像画一个美瞳线一样，连接上前面刚才画的那个红色的部分。画这个的时候千万不要把真正的卧蚕给画没了，不能往下画，它是整个下眼睑的一个边缘。我真正的眼睑在这里应该是这样子的，但是我把它稍微往外面画了一点点，把这个眼尾稍微画精致一点，接下来就可以贴假睫毛了。上面的睫毛本来是完整的，然后给剪掉了，粘的时候从新画的假眼线开始粘。
现在把这边粘上，可能是因为这边顺手吧，这边贴的又快又好。我一边呢贴了四段，都贴在了假装是眼睛开裂的地方，最外面的最长，往中间渐渐变短就可以了。现在呢开始贴下睫毛，特别短特别短的一小个一小个。OK， 我已经全部都粘好了，前面这个地方就没有粘，这里是自己的睫毛，涂点睫毛膏，已经不翘，有一个过渡就可以了。珠光的部分，这个颜色，这个颜色也超好看，更亮一些，上在眼皮中央。找一个小一点的刷子，还是蘸这个颜色画在卧蚕的前面做一个提亮，这样整个这个眼睛的这个折叠是很明显，它这个地方是一个结构的感觉。现在呢眼角这里上下是开着的嘛，上面的眼睛还是希望它就是一平的感觉，所以把下面的眼睛往上提上去，最深的这个哑光哈，哑光左右眼也不一样嘛，就看实际情况来调整就可以。小柔稍微的让脸立体一点，就短一点吧，这个腮红特别红，下手轻一点点。啊，这里是不是太凹进去了？用这个，这个程度差不多了，比刚才那样好。这个也是太重了。现在画口红，去年的这个时候我特别喜欢的那个安美酱的那种感觉，特别红。他嘴唇挺厚的，但是上嘴唇不是很厚。我呢上嘴唇如果就是还那么薄的话，就看起来人中很长，所以我还是稍微的画厚一点点，然后圆嘟嘟的感觉。我这个嘴巴本来也长得有点歪，就是跟鼻中隔离整个是这样子歪的，画对称挺难的。我的咬合也是歪的，我的咬合更倾向于往这边歪，意识到我在往这边歪的时候，我就把它往这边歪，正一正。打高光就是鼻子这里中间有一条，还是用 MAC 的这个没有颜色倾向，它这一条感觉是从上面一直通到下面了。颧骨上面的高光呢就不用这种专门这么亮了，用 Fenty Beauty 的这个涂在颧骨这里，往上面再涂一点。可以看一下什么呀，这个妆容就完成了。哎，怎么感觉这个颜色不够深呢？妈妈不理我，去自己拿吧。哦，如果不是那种黑头发带刘海的话呢，就是这种感觉。谢谢。这怎么这么亮啊，该是哑光的，你得加上 NARS 的这个。之前看评论的时候也有很多宝贝问这个发色是怎么回事，就是去年漂到十度了，然后染了蓝黑，然后又染了棕红，然后褪色褪成这样的。因为毕竟是人家理发店给染的，很均匀。总结一下的话，我感觉这个妆容吧，你想要那种娃娃一样的大眼睛，像就是想要画出来长成那个样子的感觉，完全可以用这个妆。就不像有的妆容画完了以后，你原本长什么样你还长什么样，这个妆就还是有一种那种整容，眼角下至，眼角后移，上眼睑提升，整个是一个三方位扩大的感觉。对于中平常的宝贝来说呢，好，我去戴个假发。 OK， 你是什么灭绝师太吗？我新买了一顶齐刘海套在脸上，所以呢塞一些卫生塞在这个假发套里就可以。我的梳子呢？三二，挺直那腰，你现在那个后背是打着光了，为什么不响呢？气死我了。梳子呢？这脚上。哦，看见吗？这漏着。这个太快了，这个光很棒。你知道你有多逗吗？把你放中间吧。又不认识，好像真的呀，这个头发。给你们看我的膝盖，哈哈哈哈哈哈！但这个假毛也一点违和感都没有，这个发型真的是很显瘦，感觉，对吧？여기까지보셔서너무감사하고이영상을좋아하시면评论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많이많이해주세요。다음에보자。그럼우리다음영상에서만나요。안녕。